这个雪还没有完全融化哈，我们又来到了美丽的西温。西温的客户呢，最大的一个痛点哈，就是树太多，我们需要把它的树的高度呢降低大概2米左右，这样的话它可以看到前方无敌的海景哈。好，今天雪未化哈，注意安全 ，Action！无敌海景。